大家好，我是飞。今天的主题呢是每月爱用品。如果对这个主题有兴趣的话，继续看下去吧。首先呢，我们从美妆开始讲起。第一样呢是这个手弄的天生肌长睫毛膏，这里。这款睫毛膏的刷头蛮细致的，是这种，然后有点弧度，有一个凹形，然后我买的是黑色的，它很像，还有一个是咖啡金还是咖棕色，我觉得用在眉毛上应该会蛮不自然的，所以我后来就选了黑色。但是这个睫毛膏呢，我不是拿来上在睫毛上，我是拿来上在眉毛上，配合我下一个爱用的产品是这个超持久极细抗晕眼线液笔。然后我觉得它这个笔头蛮细致的，我用给你们看。我用的是咖啡色，然后出水量也很均匀。然后啊，如果再画假毛柳的话，记得要轻轻的画，不要下手太重，就是大概这样子，它就有一个毛柳的感觉，我们轻轻画就好。然后就是要有长有短啊，就是前面尽量短一点，然后后面长一点，这样才会一个顺下来的感觉。然后我建议是买咖啡色，因为黑色可能会有一点太深，然后尤其是咖啡色，初学者会更好入手。然后如果说你今天怕这个太深啊，你可以去买一些专门画眉毛的液态的，它就不会显色度这么高，我觉得会更适合新手一点。这两个搭配在一起啊，可以展现出有一种原生美的感觉。像我今天就是先用眉笔，再用眉粉，然后再用眼线液笔画前面的假毛柳，再用睫毛膏梳，它就有一个毛流感。我觉得这个方法蛮适合男生的，因为它可以带出一个丰盈纤长的感觉，可以去入手试试看。我觉得自己喜欢用的睫毛膏跟眼线液笔应该都可以，只是我刚好入手的是这两款，然后我很爱用。对，下一样产品是一个类似香氛疗愈的东西，就是Sabon的这个麝香身体磨砂膏。我觉得它在去角质方面啊，真的蛮优秀的。你一去完，皮肤会有一个滑滑的感觉，但又不会干涩，会有一种油留在皮肤上的感觉。但是你身体擦干以后，它就会润润的，然后不会干，然后也不会让你隔天皮肤有什么不舒适的感觉。我觉得想要去角质，但是又想要有一定的滋润度，可以试试看。但是它价格比较高一点，但我觉得像我是男生，然后我大概170公分，我一次用大概用1匙半，它会附一个木汤匙，1匙半可以用全身，大概1个礼拜用个1-2次，我觉得蛮省的。我这个用个2次，感觉还是没有减少的感觉，所以我觉得有兴趣的可以去试试看，然后可以去柜上闻看看那个香味，它很多种香味，然后可以试洗。再来呢是一个洗面乳，是 Free Plus， 洗起来呢会有一定的清洁力，但是又不会到很干涩。然后我觉得它的起泡力很强，它只要挤大概这样的量，就可以洗全脸。我觉得还蛮厉害的，起泡的能力非常的好。然后呢，我觉得适用肤质呢，冬天油肌应该可以，混合肌跟混合偏干应该要夏天才能使用。然后油肌的话，可以斟酌看看，我觉得
你不喜欢清洁力这么强，可以试试看。然后它跟我上次分享的那个 TK Lab 的洗面乳差别在说 ，TK Lab 的清洁力没有这么好，但还是有一定的清洁力，只是它比较保湿起泡力没有 Free Plus 这么厉害。但我觉得那一罐在冬天更适合干肌啊，然后混合偏干或是中性肌。再来下2样产品呢是卸妆产品，一个是丽 A 的纯净深层卸妆油，还有一个是莱雅的3合1卸妆洁颜水。看我2罐都快用完，这个大概是我2月购入的吧，2个是差不多时间购入的。首先我先来讲卸妆油，它不会让我长怪东西，然后乳化速度也蛮好的，又可以卸干净。只是它有一个茉莉味，应该是玉兰花茉莉的味道，不会残留在脸上。我觉得是开价蛮好用的卸妆油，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购入试试看。然后再来是这个卸妆水，这个卸妆水呢，我只有没有化妆，就是可能只有上局部遮瑕或是眉毛的时候才会用这个产品，因为当然它的卸妆力不会像卸妆油那么好。然后我如果今天是用比较防水型的底妆啊，我会先用卸妆油卸一遍，再用卸妆棉沾卸妆水，然后再把脸擦拭一遍，这样才能更正确的卸完妆，你才不会乱长东西。然后记得刚刚的卸妆油啊，要确实的乳化，然后卸妆水就没有这个问题。像我的眉毛有上睫毛膏啊，我觉得卸妆水要卸会比较难，或是它要搓比较大力，这样会比较容易伤到皮肤，很容易有什么皱纹啊之类的。所以我觉得这2个搭配就是看情况使用，我觉得蛮好用的，推荐给大家。再来呢，下一个产品是离子夹，是这个格子的离子夹。我觉得它夹起来跟玉米须有点像，但是它不会像玉米须那么毛躁，而且它的皱褶啊，它的闪电感啊，可以更自然，然后更蓬松的感觉，不会像那个玉米须就是这边翘那边翘，它会方向很统一。像我有一个蓬松感，因为我头发是很软的那种发质，然后又很塌，所以我基本上一定会把我的头发夹蓬一点，这样才不会显头型，才不会看起来呆呆的。然后呢，我觉得这个应该没有限牌子，应该是什么牌子的格子夹应该都可以使用。如果有头发太直啊、太油啊、太塌的困扰，可以去试试看这种夹子，我觉得真的蛮好用的。再来呢是服饰类的爱用品，首先呢是我身上这一件 Uniqlo 的长袖衬衫，它是一个宽版，然后有点落肩的设计，我觉得它很适合那种工装啊，就是宽松的工装，然后是有一点小正式，你可以拿比较合身一点，就不会这么垂落感。然后如果你今天想要穿工装一点啊，或是一些更休闲的感觉，我觉得可以拿宽松一点。像我穿 M 基本上是可以穿 M 合身，然后但是我这一件是买 L。Uniqlo 也有出那种工装裤啊，多口袋的那种裤子，配起来我觉得很好看，然后非常有视觉感。再来呢是一件 Nike 的长裤，这个是有一天我去逛 Nike， 然后刚好它有特价，然后我穿起来也非常合我的版型，我就购入了。它是上宽下窄的设计。上宽下窄，还有点缩口，然后是一个非常机能的裤子，我拉远给你们看。
布料是蛮厚的哦，布料是这种蛮厚，然后有点挺度的布料。这件裤子我觉得可以拿来配一些防泼水啊、防风的外套、衣服，然后再搭配一双比较机能气垫的鞋子，这样搭上去啊，视觉上我觉得蛮好看的，然后会有一种机能感，然后在舒适度上面也非常的舒服，然后再用一些可能橘色的袜子啊，或是橘色的配件去点缀，可以有一种科技未来感，所以我觉得这裤子蛮推荐大家的。再来呢 ，Nike 的裤子穿起来大概是这样，我觉得蛮显瘦的。然后我配了一件比较异材质的衬衫，整个会有机能感，然后配上 Nike 的鞋子，然后再用橘色的袜子去点缀啊，这样就有一种机能未来科技的感觉，我觉得整体还不错。再来呢是今天的最后一样商品呢，就是 New Balance 的 XC72，是5月14号上市的新颜色，我觉得很好看，就是它是这种比较越野感，然后机能的鞋子，然后但是又带一点麂皮啊，然后一些荔枝皮，就是它用不同的皮去叠层次，然后不管你是侧面啊、正面，我觉得都是一个非常好看的鞋子。它就可以拿来配我这个衬衫，跟我刚刚说的工装裤啊。然后如果你今天是购入比较浅色，可能全白或是全米色啊，我觉得也蛮适合配轻正装、西装裤啊，或是西装外套。整套搭起来的感觉是这样，就是宽松一点，然后配一个比较工装宽松的裤子，配上这双 NB 的鞋子啊，我觉得很有分量感，然后又不会太随便。就是呢，我觉得 NB 的鞋子啊，只要你有喜欢的型号，看到喜欢的颜色就可以直接入手，因为它的鞋子很像卖蛮快的，所以如果你这次不买，下次再去的话，可能很快就没有了。所以我觉得有喜欢的就入手。这个就是今天分享的10样爱用品，应该是10样吧，10样爱用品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有任何问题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分享。如果喜欢我的话，欢迎订阅、分享，然后开提醒。这是我的第2支影片，以后我会继续努力，然后拍影片给大家看。各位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